PS4 不够专业啊！哇，这个弯是要这样子过的吗？哇，我没有这样子驾过嘞，全程飙上去哦。你说我你这个是真叫还是假叫？真的，香。Hello， 大家好，又是爱的人，爱的人不是一个热评，只是 POV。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欢迎回到Part 2冲上云霄系列啦。如果你没有看我上一期视频，我是试驾 Leroy 的 Passat V8.5 来到这儿的，还没看的话赶快去看哦。那时候有介绍它是改了什么啦，所以这个影片呢，我们就专注把它开上云顶，好不好？因为之前我的影片呢有说过，如果你们在我那个影片超过1000个赞的话呢，我就会试驾它的车，也是非常感谢大家支持，多多点赞。所以今天就有这个机会了哈。哇，今天风也是很大一下。好，在这个影片还没开始之前，希望还没订阅我的朋友们呢，记得按下订阅，当我更新影片的时候呢，你们才可以及时收到通知了哈。话不多说，我们上车 ，Let's go。这辆车已经是 Stage 2了的 ，TCU 也是 remap 过了 ，BCV1 的脚牙避震 ，Brembo F50的刹车卡钳 ，Michelin PS4 的轮胎，235/45R18的尺寸 ，Valvetronic 排气管。那我们大哥就在里面。Hello， 大哥好，来到第2集了Part 2。德系车关门就是好听，这是第一次真正车手驾我的车。哎，不要讲车手，平时是只有我自己一个人驾啊。我可以老实讲，坐在旁边跟驾驶的感受不一样的哦。对，我今天要体验那天 K1的感觉啊。这样子因为有阀门，所以我就把那个窗口打开，以便让你们容易听，我就把 AC 关掉。我平时加上也是窗口开，因为我要听到那个声音，然后不要开那个 AC 啊。那这辆车是来自一个第3代的 EA888的2.0公升的涡轮增压的4缸引擎，然后配搭着7速的双离合变速箱，大号为 DQ380。如果我之前驾过的 Golf R 如果之前我驾过第7.5代的 GTI， 那个是一个 DQ381，就多一个1在后面的代号，我不知道它有什么太大差别。可能转速不一样哈，就是 Final Drive 那方面，因为这辆车可能140的时候才到2000多转 ，GTI 不是，同样的是7速的双离合啦。刚刚驾到来现在呢，我都觉得它的方向盘是蛮轻盈的，所以它不会让你觉得一个 D segment 的车太笨重，方向盘很听话，要去哪里就去哪里。哇，暴力哦！暴力哦！那个换挡方面，试一下第一个弯。呜呼，呜呼，呜呼。PS4 不够专业啊！哇，真的是刺激！哇，它的轮胎哦，哇，那个哇！哎呀，哎呦，哎，应该是刚刚电吧，好像。应该是。哇，我觉得这个车很轻盈哎，这个很轻盈哎，轻哦。
我现在感觉是前轮真的一踩油啊就滑那种感觉。对。哇，这个弯是要这样子过的吗？哇，我没有这样子驾过嘞。哇，这个车就像一个 golf 这样子的感觉耶，随心应手哎。哇。哇，使我全程笑上去哦。哇，那个你是专业驾上 man。哇，这个放哨呢是一级棒，有 blow off， 有 APR 的点火，有 MST 的这个intake。哇，随随便便就给你120啊，这条路 best。Brembo F50刹车卡钳。真的不抓地哦，你的胎压应该要没有花了，是不是？对，没有不带油了，要换了。哇，要不是摩托挡着的话，可以直接上哦。这个油温115度了，感觉到有点高了，所以我们现在下山就不用什么踩油，让它休息一下哦。下山了。哇，它的这个车的屁股很听话，它是一个multi-link的设置，前面是 MacPherson， 所以它只是真的是偏推头哦，一般上房车的感觉。但是整辆车1400多公斤 ，MQB 平台哦，让它觉得很轻盈。哇，我那天在你后面的时候就听到这种声音了，这种降档。去，有醒了的哈，去了，你车大量吗？哇，那个 ，of course， 它的动力没有像之前我试驾的那个 GTI Stage 2啦。Golf R 那种这样暴力，你知道吗？你要知道这辆车现在on road是204匹哦，还有380个档是吗？390，哇，就是要5500转换牙才爽的这种声音。对，开心哦，这种发烧。哎呀，如果这辆车想象一下这里没有路是还没有车子这条路哦。很棒，真的很爽。这样很享受哎，这辆车让我回忆到我之前驾1.8那个 MCO 没有车，你知道吗？完全是高送了，你要找到1、2车都难。然后我驾那个1.8，我就觉得很棒，它过弯可以直接踩油去，因为动力不是很大嘛。我感觉就是车身的这个操控性真的是超棒。然后你的 brake 好啊，真的。哦，这个 brake 算 OK 哦。原装不知道可以吧？啊，因为觉得好像够刺就好了，这样。现在这样，让油温降一降。哦，听好都兴奋了，那种 blow off 了。130，2000转，没有啦，2100啦，2000。啊，这个 BCB One 的设置来讲，它不是很软，整个支撑性还可以。它因为我们第三辈的车哦。有时候最怕是又重啊，然后车身轴距太长啊，一过弯它会这样啊。对，这样那个车头一直轻啊，这样车我暂时还没有发现到有哦。我这个没有错，是我 set 的是后面硬，前面比较软。哦，所以我感觉到日常生活驾不会觉得不舒服，但是它又给到我现在要的操控。
看到 Volkswagen 来还不让，哇，哦，这个声音棒啊，这个棒。这也在弄路哦。嗨，杨哥，香香香。哇，这样子上来的话，那个 range 是在140吧，我现在。我刚刚是200多的。哎呦，过完踩 brake， 够力，够力。哇，那个5000多转换档是真的是才好，才吓到人。不过某个时候，我觉得它的变速箱蛮保护的。我想要降档，它不可以降，就是可能要4000转以下，它才能降。GTI 的话，那个会比较极端一点，我可以随时要降到6500转都可以。可能它齿轮比不一样哦 ，DQ 381跟 DQ 380，那个会比较密一点，这个比较长一点。推头的机会很多，推头。精彩，这个不用怕。警察应该也是追不到哦，肯定追不到。但是这个是云顶警察，不用怕。哦，哇，那个 ESC 一直来，这个弯可以不用放松油门，直接去。哦，哇，一个房车可以这样的动力跟操控，我无话可说。你看我连讲话都讲不出了，现在。那油温到现在很漂亮，真的，它不会过高。说话没有看到120了，120就要注意了。哇！哇，那个声音，感觉上就好像在升棒的感觉，听到那种轮胎声。是因为我轮胎不好的关系是吧？它吃到白线哦，吃到白线。OK， 我这样子加起来，我感觉到它跟 Golf 的那个齿轮比 ，Golf 会比较X70坏了，没有，他在拍照，看眼睛盖哦。哦，我感觉到 Golf 的齿轮比会比较漂亮，比较短。它就好像我在这条路 Golf 这个速度已经上到第4档了哦。抓紧。哇！你看我都说我追到他了啦。哦，是哦，刚刚我们还在上面这样挤哦。Let me show you what is Passat， 是不是？哦！哇！把一个哇！爽！哇！
你说我你这个是真叫还是真的假叫真的。我怕，哦，有车在那边，没办法。哇，开心哦，这辆车可以让我笑起来，真的。我是乘客，我都会笑啊。这里就是我身为乘客，我不会觉得很像，我会哇很怕，感觉很像轻飘飘这样。可是觉得你这样子甩哦，哎 ，unexpected 的我感觉是蛮稳啦，就是不会很像，如果普通车应该就已经很容易崩了哦。是哦。它这辆车屁股是真的很听话，我喜欢它的屁股，它不会甩尾，它真的是因为车身重啦，屁股。加重 DSG 是要 show off 一下它的发哨。耶！不过你的油温真的很漂亮哎。哦。178我来到这边，人家都120啊。所以原本哦，他们要我装那个什么 intercooler， 可是我又试了又没有到这样高，所以他们也是跟我讲哦，如果是这样就没有必要了。哦。我今天加一个 oil cooler， 下一个。啊，给它冷一点。哦。OK 啦，到顶了啦。哦，上面是冷的嘞，对，今天很多云。现在几点？哎，我又看到他了，他先走了，刚刚。地步啊！刚刚在山体还叫迪布阿吧，来这边就相见。重点是我们在下面还聊了蛮多了，才加上来的嘞。我可以讲什么呢？无话可说，这辆车真的是哇，Leroy，你的车真的是棒哎，真的。哇，你这样讲我就 OK 啊。今天就是主要目的就是要看你 review 这辆 O 不 OK。我先说它的优点哦，这辆车的优点就是买到一个房车，但是我有时候心情不好，想要去跑山路发泄一下，它给到你这个感觉是有动力、有操控。那如果你不改这个 adjustable， 其实我都觉得它原装已经是很棒了，真的。你只需要用一个比较好的轮胎，你熟路的话呢，你稍它只会推头一点点罢了的，其实。而这辆车现在的轮胎的状况不是讲很吃地，因为它其实开始有一点飘了旁边，加上它的这个花纹要开始没有了，所以他们在看你的车。对对，有时候这辆车我也是会发现到蛮会吸引到大众去看的，尤其是 after wrap 了之后，因为它很 sharp， 它极限很高了，你知道吗？刚刚那个弯我都觉得算快了的，如果它的轮胎再好一点，那个推头没有这样多啊，也真的可以再去了那个车。来来，声音。Good morning, first world。所以我也是很喜欢进单的啊，我就打去 M。那一档，它降到一档了，有降档补油，很顺。要4000转最好的。这个 brake 很刺，我觉得蛮厉害的 brake。那时候原本我也是在想有没有需要去到 6 port， 过后就看我驾车的方式啊，就是说4 port 就很够用了。其实这个很够啊，我要把那个 brake pad 再升级更好的、贵一点的盘再好一点，其实也是可以够用这辆车的。够用啊，因为没有拿下10磅嘛。其实优点的话，我其实不用讲了啦，动力有，操控有，刹车又有。缺点啊，就是在于它的方向盘有一点轻啦，精准度是有的，你知道吗？就是它的转向幅度，你看我摆一点点，它就有了。但是它就是很轻，太轻、太精准到太 sensitive 的意思啦。我觉得 Golf 的 Sport Mode 那种比较重一点点的感觉，我也比较喜欢。然后第二点就是它的齿轮比真的是跟 DQ381不一样，这个是 DQ380哦。Golf 的那个7 Speed 的话哦，你感觉到它每升一档就降大概1000多转一点点就够了。所以在云顶的话呢，就234的档位，那这辆车都是一般上在23啊，很少上到4档。这个就是你开得出那个齿轮比的感觉，是为什么高速上面这辆车会比较省油，140都不到2500转啊，这个就是 for cruising 房车。如果你老婆不给买 Golf，
Passat。就是帕萨了。对了，哇，非常感谢 Leroy 这次让我试驾他的车嘞，我真的是拿他的车这样子抄。其实我很怕 Volkswagen 的，你知道吗？因为我驾过第6代上山，就是2架了啊，都是会亮灯的。6代亮什么灯？就是 engine check light 啊，等下又亮那个 ABS sensor， 那个 wheel speed sensor 啦，什么 ESC 没有啦。怎么会呢？是因为它太旧，它有问题还是什么？因为可能那一代的问题会比较多，sensor 比较没有这么好，然后新的一代那些反而会比较好一点。然后你新一点的我 OK， 因为那时候加了 Golf R 啦，又加了 GTI 那些。第7代啊，7.5代都 OK 的，没问题的。因为可能比较新啦，也是 OK 啦，听话啦 ，bro 啊。非常感谢 Leroy。Thank you， 终于 ，Yes， 帕萨上山了。我要车 verify 啊。你这很多人在催我嘛，这个影片，一直问几时要试驾。因为我又不是专业在 review 车，我就觉得我 review 也是还好。帕萨啊，不让你失望的一个房车。Leroy， 可以麻烦你踩一下油吗？听他声音一下，可以吗？OK。哇，那种 Golf 那种改出来的声音就是大概是这样了。帕萨的房车呢，终于开上云顶了，也是在我频道里面有第2辆的，之前是 B8 1.8，现在是 B8.5 的2.0 Elegance， 性价比蛮高的，现在二手大概120千左右啦哈。买第8代的2.0也相当不错的，因为它有 DCC 哦，这辆车就没有，比较可惜一点啦。希望大家会喜欢，大家多多点个赞，点 follow 它，还有我的 Instagram 啦。今天真的是非常冷，因为昨天晚上下过雨了啦。喜欢我们的影片的朋友们呢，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期的 POV 再见，拜拜。耶，谢谢，拜拜。订阅。